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万历30年间，叛贼杨英龙造反，世道动乱，民间惨状数不胜数，人离财散，家事一空。男子被抓住做了先头兵，清秀少年及美貌女子则被掳去恣意取乐。管你是平头百姓还是官绅富豪，不分地位尊卑，不分财产多寡，都是此番下场。世人皆道宁为太平犬，莫作乱世人。乱世之下焉有完卵？最后各路发兵征剿，众志成城之下，杨应龙不敌，自刎而亡。余下乌合之众杀的杀，走的走，全都散了。各路兵马吃完庆功宴后，皆打道回府。这些兵士哪个不欢天喜地？每人身上揣着几十两银子，恨不得长了翅膀马上飞回家。战争永远是残酷的，见多了死亡和伤痛，此刻只想回家抱着婆娘，睡着热炕美美过日子。在一片欢腾鼓舞间，一个青年游走在战场尸山间。他蹲下身，在一具具尸体上东摸摸西摸摸，不时面露喜色。青年姓吴名胜，字千里，金华府义乌县人，现年20岁，颇有些力气在身上。当初告别父母，随着主师出征，生死难料。现在打了胜仗，可以全虚全尾回家，自然非常高兴。收拾行囊时，见行粮做粮，行粮给士兵，做粮发给士兵家属，犒赏衣甲，还有些碎银，加起来也有数十两。喜道有了这些银子，回家后成亲花孝该是够了。随后思忖，战场阵亡的人身上估计也有财物，扔在那也是浪费，不如我去摸来回家慢慢享用。有钱不拿王八蛋，现在不拿到时怕是没机会了。吴胜想到这，当即就把身上这些东西放在旅店，自己往战场摸去。见惯了生死，他丝毫不惧，哪怕此地只有他一个活人。开始往死人身上摸去，还心里忐忑，后来越来越熟练，扫一眼就知道哪有财物。等将财产归到一处，细细算下，竟然将近2000两，这可不得了。吴胜兴奋地跑到街上买了一副罗担，将值钱物件都装了进去。罗担装得满满当当，吴胜独自一人挑了上路，丝毫不觉得累。有了这些钱，下半辈子可谓是衣食无忧，还能像富家老爷那样娶了娇妻，在那美妾，再找几个俏丫头，日子别提多快活。一路上吴胜走得小心，白天赶路，夜间住店，没几日到了江西新城县界内。此时天色已晚，附近没有看见旅店，吴胜心中有些慌。虽然自个有些力气，可万一遇见比自己厉害的，瞧见这满罗担金银，起了歹心，到时不敌可怎么办？见天越来越晚，吴胜心中越来越慌。他见路旁长满深草，心生一计。只见他卸下担子放到深草丛中，又找来一根木棍作为标记，插在那处。仔细检查了下，发现不了端倪，才放心往前走去。原来吴胜打算暂时将银子藏在这，等找到落脚处再回来取。此刻他没了负担，一身轻松，步伐也快了起来。走了半里路，瞧见前面有灯火，再往前走了些，是户人家。吴胜松了口气，今夜看来不用露宿野外了。他走上前敲了敲门，屋里有人问道：谁在敲门？听声音有些岁数，吴胜回道：老人家，能否开门讲话？门开了，是一位老者，他手中拿着灯火，眯着眼睛朝吴胜看来，问：有什么事？吴胜见礼道：深夜唐突，此地偏僻，前后无处落脚，能否行个方便？主人侧身让吴胜进屋，又反身拴上大门，将人引到堂上，一主一客分宾主坐定。吴胜抱拳道谢，然后说道：在下是浙江金华府义乌县人，姓吴名胜，字千里，因讨伐杨英龙那乱贼，随军出征，如今胜仗回家，心急多赶了路，
现在天色已晚，错过客店，没处歇息。如是老人家您知道附近哪里能住宿，还请指点一二。如果没有，我厚着脸皮求您收留一晚，必有酬谢。不知您贵姓？”老者见吴胜一身武者打扮，说话却是井井有条，斯文有礼，回道：“不才姓陈名栋，本地人，我这处就能住宿，不用去别处找了。只是甚是简陋，贵客不嫌弃便好。能有地方歇脚已是万幸，多谢陈伯。你们拼着身家性命讨伐反贼，才护得我们周全，帮助你是应该的，不用客气。”陈栋满脸笑意，不知你用过饭没有？我让人备些饭菜，贵客用完再歇息吧。吴胜没想到荒郊还能碰见如此忠厚人家，那担金银放在野外无人看守，终不放心，不将他们带回，怕是寝食难安。当下对陈栋说道：“陈伯，不知府上有没有人手能借一位？在下有些物件藏在离这不远，因为天黑路偏怕发生意外，如今得遇陈伯，想将东西取回放在这，免得整晚挂念。怎么不早说？”陈栋急忙朝屋里喊了声：“小二，过来。”来了，一个年轻伙计跑了出来，站在堂前。陈栋急忙说道：“快拿火把，跟这位客人同去，他有些东西落在外边，你帮忙挑回来。”好嘞。小二痛快应了声，点了火把，同吴胜说道：“客官，咱们走吧。”吴胜也不耽搁，同陈栋道了谢，就在前面带路，与小二一同到了那片深草丛，找到木棍做的标记，高兴同小二说：“到了，就是这处。”吴胜将罗担提了出来，小二忙上前接过：“客人，我来挑。”吴胜挑了几天担，肩膀红肿疼痛，之前是无人帮忙，现在有了小二，自然答应。刚刚与客店老板陈栋相处，觉得此人热心而且忠厚，想来店里伙计也差不了，只是他体力比吴胜差了许多。两人一路走一路歇，没多久，小二又一次放下担子，揉揉肩，好奇问道：“客官，你这是什么宝贝？怎么这么沉？难不成全是金银？”吴胜笑道：“哪那么夸张，只是有一些罢了。今晚辛苦你了，等到了地方自有酬谢。”小二心惊，这定是个厉害角色，这么多银子。随后试探问道：“客官，你是做什么生意的，能赚这么多钱？告诉小的，让我也开开眼。你瞧我像做生意的？”吴胜摇头：“这是我投身军队积攒下的，军队能搞这么多钱？”小二心中暗暗思忖，却是有些不信，又问道：“您家中还有何亲戚？”吴胜对小二没有丝毫防备，老实回道：“家中父母健在，已有亲事尚未完婚。”两人又聊了些闲话，不知不觉回了陈栋处，将担子放好。陈栋准备了些酒菜，在西首小房迎了吴胜前去坐下。陈栋准备坐下陪着用点，却见小二悄悄朝他使了眼色。这小子有什么事非得现在说？陈栋无奈对吴胜说道：“客官，您先用着，我处理些事，稍后再来作陪。”吴胜此刻恶极，当下也不客气，回道：“您先去忙，不用管我。”之后就大快朵颐起来。陈栋起身刚走到小二身边，就被他扯着到了屋外。“什么事这么急？”陈栋问道。小二望向屋内，确定吴胜听不见，小声说道：“掌柜的，这人不是什么好人，他是个强盗。”陈栋大惊：“真的？你从哪知道的？”小二神秘说道：“回来路上那担子不是一般的沉，压得我肩膀生疼，我套了他话，你猜那里面装的都是什么？都是银子。寻常人谁挑那么多银子赶路？肯定是他从哪抢来的。如果放他走，万一又干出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来，岂不是连累了我们？不如今晚找机会杀了他，那些钱本来就来路不正，我们拿了去用也算干净。”陈栋听见要杀人，杀的还是来住店的客人，当即反对道：“人家来我们这投诉，怎么能起杀人夺宝的心思？不妥，不妥！”
小二却是不想放弃这天降之财，苦劝陈栋，现在大好良机，此时不做更待何时？以后后悔可就晚了。何况他这钱是杀人放火来的，我们杀了他，这叫替天行道，可是大功德，过了这村可就没这店了。正所谓我本无心求富贵，谁知富贵逼人来。陈栋本是一个老实好人，被小二这么一怂恿，心思左右摇摆，也没了主意，内心蠢蠢欲动，却是有心无胆，思量再三问道，那你说说看，怎么杀了他？小二生了杀人夺宝的心，自是观察好了，此刻听陈栋问起，胸有成竹道，他身上只有一把刀，咱们将他灌醉，那还不是手到擒来？到时我来动手，你不必费心。陈栋心里舒了一口气，不用他亲自动手自然是好，于是说道，阿弥陀佛，随你吧，俨然是同意了这个计划。随后陈栋回了西首小房，吴胜见他来了，有些不好意思问道，方才见你们聊了许久，是不是我深夜到来给你们添了麻烦？陈栋急忙解释，吴先生可别多想，刚刚小二同我说你是贵客，让我好生招待，问我需不需要杀鸡宰鹅，我见夜已深了，有心也不急于一时，等明天我们再尽心招待便是，这才多聊了会，怠慢贵客，还请见谅。来，菜要凉了，还请用。说完，陈栋又冲小二喊道，快去烫壶热酒来，我要敬吴先生一杯。来喽。小二端来一壶酒，掌柜的，酒早就烫好了。吴先生，来，我给您倒一碗。吴胜见他们二人深夜被打扰，没有丝毫不快，反而这般好客，且尽心招待，端起碗一饮而尽，感叹道，今夜何其有幸遇见二位，明天必当厚谢。小二见他喝完，又将碗中酒倒满，陈栋劝酒，刚喝完，一碗又满。吴胜这些日子疲劳至极，这一碗碗下去哪里撑得住？没多大会，酒劲上头，一头倒在桌上，几个呼吸间，鼾声如雷，睡死过去。小二推了推他，嘴里喊道，吴先生，吴先生。没有回应。吴先生，可别这里睡，容易着凉，我给你抱床上睡去。小二自顾自说着，吴胜仍没有反应。小二吃力地将人抱到床上，又使劲推了几下，将吴胜仍没反应，便起身走到酒桌前，连干了几碗酒，接着取出担中长刀放在手边，就着吴胜的鼾声又喝了几碗酒。等酒意上来，胆子更大了几分，再去推了吴胜一把，还是没动。小二当即解开他身上衣服，用绳子将人捆牢，就要把刀往心口刺。陈栋见不得这场面，躲到屏风后，就见小二拿刀照着吴胜心窝这么一刺，噗滋一声，没入体内。吴胜在床上猛地一弹，竟然挣脱绳子，滚下了床。想要挣扎，却被小二使劲按着，又紧了紧刀，没一会便安静下来，再无动静。陈栋出来，面色不忍，走出屏风说道，阿弥陀佛，饶了他吧。小二笑了，现在讲迟了。那吴胜此刻已气绝身亡，四肢凉透。接着小二拿来一把锄头，对着吴胜尸体说，等下将你埋了，免得暴尸荒野，那可罪过了。掌柜的，你拿着灯笼同我去山里将他埋了。小二对陈栋说完，驮起尸首就往外走。陈栋取来灯笼，陪着小二走到对面盘山脚下。陈栋四处观望，小二则拿着锄头掘了一个土坑，用草席将吴胜裹着往里一放，将土填平后，一切都被掩埋在泥土深处。两人处理好一切后，打开担子，里面都是一个个包袱，包袱里装的全是银子，清点了下，竟然有2000余两。有了这些银子，陈栋夫妻及小二日子自然都富贵起来。可惜的是，陈栋夫妻年过半百，没有一男半女，富贵都无人继承。陈栋夫妻为了子嗣忧心，见着小二无父无母，孤家寡人一个，当初也是见他可怜陈栋夫妻才收留了他，让他有处落脚。
如今日子多亏了小二，不如将他认作亲儿，一举两得。小二自是万分愿意，现下孝顺陈栋夫妻，待他们100年之后，所有财产都归他所有，岂不美哉？小二认了陈栋夫妻为父母后，娶了一房美貌媳妇，真人生得意，春风满面。他们将钱拿去买田收租，放债囤米，不到3年，家中财产已有5000余两，牛马成群，仆人成队，成了当地有名富户。村里人称陈栋为员外，陈栋妻子为夫人，恭维不止，奉承不停，听得人好快活。一天，陈栋乘马去东庄收债，取回租户10两租息后，吃了午饭就往回走。走到一条小溪边时，马见了走不动道，低头喝个不停。陈栋骑在马上，此刻身子随着马身往下歪，见马拉也拉不走，怕摔进溪里，无奈自个下了马，将马拴在水边的柳树上，让它慢慢喝。见前面不远处有户人家，门口恰好放了条板凳，便走了过去，将板凳上挥扫了一下，去了浮尘，一屁股坐下。还没歇多大会，屋里走出来一个小娃娃，约莫3岁左右，长得虎头虎脑，可稀罕了。他见了陈栋也不怕生，笑嘻嘻走到深深，一头窝在陈栋怀里，叫着爹爹。陈栋无儿无女，收留小二时也是个半大孩子，哪受过这待遇？这爹叫得他心肝乱颤，见娃娃越发欢喜，想着这户人家可真有福气，也不知怎么养的，这么小的孩子这么乖。见娃娃还在撒娇，连忙从袖里摸了几枚枣子递给他，娃娃接过就用乳牙一点点啃着，一边吃一边冲着陈栋笑，萌的心都要化了。陈栋怜爱地摸着他的头，软软的，暖暖的，带着孩子特有的味道，不禁说道：你将来是个有福的。陈栋看着娃吃枣，也不觉得无趣，正乐呵间，一个男人端着盆豆子回来。员外今个怎么来我们这了？稀客啊，可是有什么事？陈栋抬头看去，说话这人名叫何力，磨豆腐为生，看他手中端的豆子，想必是刚从溪中淘豆归来。见何力看着怀中娃娃，问道：这孩子是你什么人？何力笑道：是小犬。陈栋夸道：孩子可真听话，是个乖乖。他几岁了？有没有出过水痘？何力回道：3岁了，去年冬天出过花儿。他母亲半个月前给他添了个弟弟，这几天顾不上他，让他自个在这玩。原来如此。陈栋见马已喝好水，起身说道：我今日先回去，改天再来同你聊聊。谁知步子还没迈开，娃娃一把抱住他腿，怎么都不撒手，若强行掰开，哭得撕心裂肺，上去不接下去。陈栋见刚刚还乖乖的孩子因为不舍得他走，哭得这么伤心，心里不忍，将他抱起来说道：乖孩子，你前世一定与我有缘，不然怎么第一次相见这般亲热？孩子被陈栋抱起，此刻也不哭了，搂着陈栋脖子乖乖伏在肩上，晶莹剔透的泪珠挂在睫毛上，看得人心疼极了。陈栋抱着软乎乎的孩子不舍得撒手，何况他还这么亲近自己，这是陈栋大半辈子从未体会过的感觉。陈栋对何力提议道：何兄，你看孩子哭得这么伤心，如果我放下他走了，他再这样哭，我也于心不忍，不知你愿不愿意将他过继给我当儿子？何力见陈栋愿意开这个口，心中狂喜，应道：这是我儿的福气，员外愿意，我自然是肯的。你虽然肯了，但他母亲怕是不舍得。天下母亲哪个不疼孩子？陈栋有些担忧，怕不能如愿。谁知何力兄友成竹回应：孩子跟着我们，将来吉凶难测，如今得了员外青睐，那是他的福气，他娘欢喜都来不及，怎么会拒绝？你还是先进去问一声吧。陈栋提议道：看他怎么说。行。何力进屋同妻子说了这事，妻子坚决不同意，父母现在哪有将儿子送人的道理？何力劝道：
你怎么这么傻？陈员外家财起码有万金，而且膝下没有一儿半女，等他死了，那财产还不都归了咱们儿子？咱们儿子有了，不就等于我们有了？舍得这几年换一生富贵，这划算买卖，别人求都求不来，你来往外推，到时再让他帮帮弟弟，一家子享那荣华富贵有什么不好？妻子一想，丈夫说的也有道理，让别人帮忙养几年儿子，将来家财还都能拿走，真是天大的好事。当下点头首肯。何丽高兴地走出去，冲陈栋说道：员外，我们夫妻二人都同意将犬子过继给您，家里婆娘身子还不能见风，没办法当面道谢，到时等他身体好了再登门拜谢。陈栋一听，喜形于色，掏出袖中刚收回来的10两银子，送给何丽说：我这有10两银子，送给你妻子补补身子，等她身体大好，再派人请你们2位到府里，另有厚赠。何丽接过银子，连连感谢。你将孩子带进去同母亲告别吧。陈栋想将孩子递给何丽，可孩子紧紧搂着他脖子，就是不肯放手，哪怕说去见母亲也毫不动摇。真是不知两人有什么缘分，让他这样亲近陈栋。何丽见孩子不肯也不介意，笑着道：不见也没事，到时免不了要去府上，那时再见也不迟。陈栋听言也就不再勉强，抱紧孩子道：那我今日就先回去了。何丽让陈栋稍等，自己去了西边解开马绳，将马牵到跟前，又搬来凳子，让陈栋上马。陈栋道了声谢，上马后马儿便飞奔而去，没多大会就回了家。她小心抱着孩子走入堂中，夫人见丈夫出门一趟，抱回个活生生的娃娃，吃了一惊，问道：哪里来的孩子，长得可真俊？陈栋将事说了一遍，叹道：这孩子同我有缘。夫人也深感奇妙，孩子到了陈家，不哭也不闹，见人都笑嘻嘻的，可爱极了。不知不觉孩子已来陈家1个月，陈栋想着何娘子身子应该已经好了，于是就派人去何家接他们夫妻2人。那天何家夫妻2人抱着小儿子到了陈家，陈栋也请了亲戚朋友、街坊邻居，置办了几10桌酒席，当着众人的面把孩子抱到堂前，请长者帮忙取名。孩子也不怯场，睁着一双黑黝黝的眼睛，仿佛仙人坐下童子，聪慧机敏，带着些许灵气。酒宴上一位长者看孩子这聪明劲，特别喜欢，夸道：陈员外好福气啊，有这么一个儿子，将来可不得中个状元回来。依我看，陈三元这名不错，将来连中3元不在话下。此名一出，全场叫好。陈栋欢喜的眼角褶子都能夹死蚊子，连喊道：好酒好菜，赶紧上，今天大家吃好喝好，不醉不归。觥筹交错，直到深夜方才消散。何丽喝了不少，留在西首小房内住宿，直至第2天太阳升起方才回家。不知不觉时间已过1年多，这时正是3伏天，热得人心滚烫，难以安静。陈栋热得受不了，早早洗了一个澡，喝了些凉酒，就着那股子酒劲，往窗边卧榻上一睡，没一会就酣睡起来。3元原本在地上裁纸玩，听见鼾声觉得好玩，手中拿着裁纸刀，笑嘻嘻地一步步走到卧榻边。鼾声一起一伏，陈栋肚皮也一起一伏。3元用手在上边摸摸敲敲，见肚子上有个眼儿比他大了不少，笑嘻嘻拿刀在其眼上戳了戳。陈员外不觉疼，只觉得肚子上有些痒，还以为是该死的蚊虫来吸血，当下巴掌一挥，狠狠拍了下去。哎呦一声，刀直直插入腹中，陈栋疼得乱滚，从卧榻上摔下来。3元见状吓得大哭，哭声将家人引来时，就见陈栋跌在地上，肚脐处流出鲜血，还有一把小刀柄在肚上，再一探鼻息，已气绝身亡。众人放声大哭，不知何人心肠如此歹毒，如果知道谁是凶手，定要让他拿命来偿。
夫人哭道：“昨晚梦见当年那人拿了一把小刀往他肚子上一刺，当时就把我吓醒了。今天眼皮一直跳个不停，如今梦应验了，凶手肯定是他，他回来报仇了。”小二听后却是不信，见夫人悲痛，便帮忙置办了棺木，丧仪一切按照乡绅家来办。小二同三元七七诵经出殡埋葬，堪称孝子。3年丧满，三元7岁，夫人将他送到学堂启蒙读书，几年时间，四书五经读得滚瓜烂熟。等到15岁，诸子百家通鉴、姓李诸书手到擒来，下笔更是妙笔生花，在学生中风头无两。而且三元不光学问好，就连棍棒功夫也是让人信服，时常在空地上与人比试。再加上他生得好，梳了发，戴了金，与他那没血缘的哥哥小二可谓是天差地别。小二一张口就短了见识，时常被三元当面嘲笑。小二本身也不是个心眼大的，何况是可杀不可辱。这一通下来，三元被小二恨上了，当面不说什么，喝醉了酒就口无遮拦闷在房里怒骂起来。三元基本每日都在书馆读书，他哪里晓得被哥哥骂成什么鬼样。这天，小二吃了点小酒又醉了，开始在房里进行例行辱骂工作，直听得人胆战心惊。只听他骂道：“这个小畜生忘了自个爹娘磨豆腐时穷成什么样了，如今一家子过得舒舒服服，你以为这些钱是怎么来的？还不是当初我弄来2000两银子赚的这些。若是再敢对我无礼，我就把这个小畜生跟15年前杀了吴胜一般，往心口一刺，再将尸体扔到盘山脚下，与吴胜凑作一对，看你还敢不敢来分家产。小畜生！呸！”小二骂痛快了，却不知这些话被屋外三元亲弟弟听得一清二楚。自从陈栋死后，何家3口时常来串门，俨然当成自个家了。三元弟弟在房外听见，赶忙跑去找何利夫妻说，何利夫妻听得暗暗心惊，将这些话仔细记下，一字不忘。第二天，何利就去了三元书馆，找到三元，两人找了处无人境地，何利将这些话原原本本说了一遍，一字不漏。三元听完，沉吟了许久，对父亲说道：“这事你就当不知道，我来处理。”何利知道这个儿子向来靠谱，他来说这事也是为了提个醒，毕竟猛虎也有酣睡之时。见他心里有了盘算，便点了点头，先行离去。三元想要弄清此事是真是假，想了一个办法，他回家找到夫人，借着问安的契机，悄悄问道：“孩儿昨夜做了一个古怪的梦，梦里有一个人称自己叫吴胜，15年前被小二一刀刺入心口毙命，尸体就埋在盘山脚下，因为死于非命，现在也无法脱生。他威胁孩儿要给他诵经超度，不然就祸及全家。这事也不知是真是假，如果娘知道就告诉我，我看看怎么应对。”夫人听完，垂手顿胸：“你爹果然是他杀的，我的儿，梦中之人句句是真。”夫人将当年的事说了出来，随后为陈栋辩解：“那都是小二干的，不是你爹的主意。你爹死的前一晚，我梦见冤魂拿刀刺向他，结果第二天人就死了。这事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你不能不信啊！可终究是享受了陈胜带来的荣华富贵。”三元这句话没有说出口，只同夫人说道：“母亲，我知道了，你别担心，孩儿自有主意。”夫人点头。梦中他怎么说，咱们就怎么做吧，他也是个可怜人。三元回了房，脑子昏昏沉沉，不知该怎么面对这一切。书中教他道理，教他做人，唯独没有教他怎么心安理得享受这一切。后又转念一下，凶手是小二，听他话中口气，还想对我下手。如果我不早做防备，恐怕也难逃毒手。况且他同我也并非亲兄弟，我替吴胜报仇也算是一桩快事。这事还得经过官府，才能名正言顺除了这恶人。有了决断，
三元心中仿佛卸下重担，对着空中喊道：吴将军，如您在天有灵，还请保佑我，替你报了这杀身之仇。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做才能将坏人绳之于法？想要告官，可一没证据，二没证人，三没原告，该怎么办？三元在房中来回踱步，思索良久，笑了，先打个没头官司，吓他一顿，出气再说。随后提笔写道：告状冤魂吴胜，浙江义乌县人。万历年间，随着主师出征讨伐乱贼杨英龙，战胜返家，途中经过本县盘山对门陈小二家夜宿，他见我携2000余两，起了贪心，将我灌醉，一刀刺入心口毙命。随后将尸身埋在盘山脚下，距今已有15年。路远迢迢，气血难归，父母妻儿苦等白头，恳求大人将此恶人捉拿归案，亲自去盘山脚下一探便知。陈小二谋财害命，天理难容，恳求大人为我做主。吴胜上告。等写好后，三元看了又看，见没有什么疏漏，放心道：等挖出尸体，他插翅难逃。随后又想到，这样的恶人多留一日便多一分危险，状纸还得尽快递上去，只是谁去递比较合适呢？想了一圈，没有合适人选，无奈叹道：罢了，我自个悄悄去县衙前见机行事吧。谁料刚打瞌睡，就有人递来了枕头，一个常来陈家催钱粮的差人上门。三元眸子一亮，这人也姓陈，大字不识一个，真是天赐良机。三元叫住陈姓差人，说道：陈排，我这有一封催粮呈子，能麻烦你帮我递下吗？容谢。差人笑着接过，小相公，谢就不用了，若是准了，让在下为你效劳就成。三元道：这样更加好了。恰好此时头文牌，官府用以小事百姓使之前来投递诉状的牌子出来，差人将三元交给他的橙子投了进去。三元见状，放下一颗心，这是妥了。之后同差人又到了生谢，回书房读书去了。第二天知县升堂，见了橙子，大惊失色，随即在上面标着：此状鬼使神差，该县火速航牌，去居凶身小二，同林验取尸骸，限定50听音，差人不许言挨。若是殉情卖放，办了棺木进来。刑房见了，立即研墨，展开长官令牌，把这8句一字不变，写上年月，当堂签发，交给下面差人。2个公差接了牌子，立即赶往陈家。见一个人站在门外，其中一个差人问道：请问贵村有个姓陈的吗？那人却正是陈小二。他嗤的一声笑：除了我家，还有谁敢姓陈？有什么事？差人回道：有些钱粮需要他交一下，所以来寻他。陈小二还道有什么要紧事，原来就这点事，大惊小怪干啥？差人回答的滴水不漏：钱粮不多，但是事比较急，没办法，只能来寻他了。多少？小二问道。差人答：这不能告诉你，我们找的是陈府小二官，得同他说。我就是。小二刚说完，就被差人一把扭住，另一个取出麻绳往他脖子一套，就将人拿住了。小二懵了，骂道：混账，抓我做什么？钱粮在我手上不知过了多少，也没见你们这样的。差人没有回他的话，大声喊道：陈小二杀人，今天我们奉本县太爷之令，着地方里甲一起到盘山脚下验尸，有没有要一起去的？陈家附近街坊邻居听见声，纷纷从屋里走出，面上显出惊色。还有这事？陈小二听了差人的话，面色如土，刚刚还伶俐的口齿，此刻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三元在屋里也听得一清二楚，正要走出来看时，被何力一把扯住：你别出去。三元却是不在意，他自作作受，与我有什么关系？咱家除了他都是本分好人，别担心。随后跟在众人身后来到盘山脚下。差人问陈小二：你将人埋在哪了？陈小二不答，又问了几次，
陈小二还是闷不吭声，只是脸色难看得很。众人等了半天也没见着热闹，冲着陈小二骂道：“你杀人还不老实交代，害得我们在这浪费时间，不如我们先私下打他一顿，等他见了差人自然就交代了。如果还不肯说，打断他的怀骨，自然就说了。”小二知道今天这事瞒不住了，推脱道：“不干我的事，都是陈老爹当年干的，尸体埋在那。”众人顺着他指的方向望去，拿起锄头铁锹开始挖，掘了2尺，抛去草屑，见了土泥，又去了一层土泥，见到一卷草席。众人停下，面面相觑。其中一个胆大的年轻人将草席打开，里面赫然是一具死尸，将尸体面朝上，恍若活人，除了没有一口气，同三元竟然长得一模一样。哎呦，这可真是奇了！陈小二杀人了。陈小二不是说是陈老爹杀的？别瞎猜了，既然有尸首，咱们也别乱动，不然还是先埋起来，等禀过县太爷再定夺。也对，来几个人看着。当即有几个人自告奋勇看守在这里，怕夜长梦多，差人带着小二和地方回到县衙。此时澡堂还没散，几个人跪下将事情禀明。县老爷祈祷，果然是冤魂告状。随后一拍惊堂木，冲小二喝道：“陈小二，谋财害命，理当斩首！”小二大喊冤枉，青天老爷，这事与我没有一点关系，都是陈老爹昔日做的啊，还敢狡辩！县老爷怒了，照你所说，那为什么鬼魂独告你，而对陈老爹缄口不言？来人，取家棍来！家棍一上，小二发出杀猪般的叫声，原来是个愚蠢怕死的货色。他鼻涕眼泪横流，哭道：“老爷，别加了，我认了，我认了，就当小人为父亲替了罪吧。”话招，等小二按下手印，县老爷宣判小二重则30板，上了枷锁，押入牢中候审。在陈家出银买棺木，将死者安葬，以告亡灵。围观的人这才纷纷散去，都夸县老爷是转世包青天，这桩无头悬案都能侦破。三元随众人回家，取了10两8钱银子，买了棺木，多余的钱做了些衣服鞋袜，还有些小物件，求了几个胆大的，将尸体抬出，换上新衣服，又将尸体放进去，埋在原处。三元买了些3升酒肴，果品纸蘸，坟前敬了几杯酒祭拜无剩，又请了地方和差人，还有那些街坊邻居，摆了几桌酒，吃饱喝足方才散去。等人散去，小二妻子哭啼不止，想着丈夫在牢里无人送饭，还不知受什么苦。自她嫁过来，同小二便是富贵度日，每日吃喝不愁，哪里吃过苦？虽然小二好酒，脾气也差，可对她也算好。如今小二进了牢里，听说那里可是吃人的地方，她怎么受得住？三元听得闹心不已，劝道：“嫂子，你别哭了，牢里有牢饭吃，饿不着他。我刚才拿了3两银子，托差人带给他，也能换些吃食。而且他这是冤魂索命闹出来的，说不定后面查清没他什么事，将人放出来也不一定。你先放宽心，保重好身子才是正理。”小二妻子听他所言，见他说的头头在理，而且把事安排得妥当，这才止住了泪。三元又去安慰夫人，凡事有因皆有果，不必过度忧心，我也会常寄银子给他用，放心吧。一家老小这才安心，只等事情转机。再说离陈家不远的盘山村有一户人家，儿子好像被什么脏东西缠上了，看遍大夫也没用，在家里跳来跳去乱蹦跶。父母看着忧心不已，却也没有办法，无奈只得将他锁在一间屋里，到处求神拜佛，希望儿子能恢复正常。这日他们听说一处林子中有个术士，呼风唤雨，上达天庭，下至地府都能攀上几分交情，而且知晓过去未来，本事大得很。他们耗费家财将人请来，斋戒治愈，望着术士做法。只见他请来吕祖详谈，
写出此子患了风邪，入了心经，才得了这毛病。父母恳求术士救儿性命，术士道：收人钱财，替人消灾，自然。随手写了一副仙方，又拿出几品药饵，儿子吃完，果然马上痊愈。三元听说这事后，思忖术士是有真本事的人，于是在家里说道：一起斋木，明日我们接术士回家，请先卜问全门祸福。家中众人也听说过这位术士，那可是堪比活神仙的存在，当下高兴不已。第二天，陈家在后院静室点了香烛，恭迎术士前来。术士来后，众人跪拜祷告，只见术士点燃几道符，盘中请仙机颤动。陈家人磕头齐声道：求大仙书名。机上写道：我那会小谈天，我也懒参神，我不待进贤官，我不爱惜子言，我不受礼法科，我不喜俗人怜。散发荷花长林下，有时积聚王宫前。谁知白也诗无敌，清平调里教人言。未受人间青子蕾，不得长安世上眠。则如今意气依旧翩翩，须知世上有荣枯，洞前碧草自干干。回忆少年事，何故苦流连？休杀了玉儿捧宴，休杀了铭记池间。险足磕头寒松侧，浪足迹飘蓬云水边。袖里黄庭经2卷，石上王乔药1丸。朱桢自我为后卷，狂夫放旷谁敢先？孤一盏几千年。金经玉露春饶足，囊中不愁无酒钱。失了笔墨债，上惹风月缘。最喜是诗酒，头痛沙坛悬。莫笑李白心太痞，人生若个地形仙。蓬莱散立李太白书。这般豪情，除了李太白大仙，还能有谁？大家齐齐下拜。三元忙开了一壶陈年花露酒上供。仙机又写道：陈三元听判，汝前世乃浙江金华府义乌县人，名唤吴胜申冲行伍，随征杨应龙。本该取了自己该的银子，归家完婚，孝敬双亲。谁料起了贪心，收刮阵亡将士银两，惹得阴魂发怒，引来杀生之祸，被陈儿抛尸山野，才消众魂之恨。陈动得你钱财，你又借何力欺负？转世回到陈家，拿回本利。天理昭昭，报应不爽。陈动遭负伤而死，陈儿将来报应分明。吴胜生身父母，亡故多年。未婚妻张氏因公婆亡故，过门守孝。知你身亡，守节在家，不肯另配他人。你与张氏夫妻缘分，世事牵连。速去完婚，后有好处。陈母老欲康宁，何氏夫妻次子正在极乐世界矣。呵呵，无退。此后那鸡便不动了。得了批示，三元又惊又喜，对术士更是恭敬，将他送出大门。等三元回了屋，一屋子人正等着他。见他回来，陈夫人说道：刚才听了神仙的话，真是让人毛骨悚然。前世因后世果，果然没错。你与张氏既然缘分天定，那赶紧完婚，可不要耽搁了。先派人去你旧时的家打听清楚，再将人娶来，这才让人放心。何丽也说道：这事不难，我们离金华不过10天路程，我带上盘缠去打听清楚。如果可以，咱就定下；如果不行，也有条退路。到时再让三元亲自前去，你们看怎么样？陈夫人大喜，就这样办。三元，陈夫人唤道：你快去拿200-200银子来。三元马上去取了200两银子，交到父亲何力手中。何力也不耽误，当天就动了身。不到10日，何力就赶到了义乌。朝人打听吴家，没想到人人都晓得。都说吴家儿子身亡，为过门的妻子进门守节，为公婆守孝，真是个节女啊。何力问吴家住在哪里，路人热情指路，桥西区水湾头柳荫之下，看见有处小门，那就是了。谢了。何力道完谢，顺着路人指点走到吴家门口，敲了下门，里面有人问道：是谁？何力没有道明身份，只说我有话同主人说。吱呀一声，门开了。开门的是一个女子，约莫30余岁，
生得花容月貌杨柳腰，满眸秋水月满盈。铁人见了魂也动，石人见了也开花。何丽愣了一下，随后作揖道：府上还有何人？女子一边往里走一边说道：还有老妇。何丽跟在身后，还没进堂屋，一个50多岁老头从里面走了出来，将人迎进屋后，问：贵姓？来我家有什么事？何丽回道：在下是江右人，有件奇事需要解惑，所以特意寻来告知。哦，老者好奇问道：还请告知。何丽将太白仙姬之事细细说了一遍。老者听完没有丝毫诧异，反而恍然大悟般点头道：这就对了，半个月之前我那小婿托梦，将他如何被害说得清清楚楚，与你今日所言一分不差。小女也做了一梦，跟你所言吻合，只是不知客人今日远道而来，有何指教？何丽起身说道：我今日前来奉上礼金100两，为我儿也就是令婿转世之人，求娶令爱。到时我们几家做了亲家就是一家人，不如一家过了如何？老者也就是张老官听了面露喜色，他女儿未出嫁就守了寡，以为会孤苦一生，没想到还有这际遇，当下首肯。这时一个年轻后生端了茶水进来，将2杯茶放在桌上，上前对何丽施礼。何丽忙起身回礼，后生又回礼，一时间两边谦让个没停。张老官道：是小儿，不必多礼。两人这才坐下吃茶。何丽取出礼银送给张老官，张老官接过问：原来媒人已没了多年，这怎么办才好？何丽见事情办妥，心情大好，怕多生事，端回道：亲事你老人家做主就行，要媒人干啥？眼下只要早早启程就好，船只盘缠我都备好，不用您老费心。还有那嫁妆衣服首饰，家中都已备下，只要人同我早早回去就好。张老官收了银子，同女儿将事一说，女儿喜极而泣，多年苦等中博得云开见月明。将家中一切收拾妥当后，张老官带着儿子女儿一起向江西出发，没几日就到了新城县内。何丽上岸回了陈家，而张家3口则在船中住着，等何丽消息。何丽回去把事情陈述了一遍，每个人都欢天喜地。恰好第2天是个黄道吉日，选了个好时辰，请了亲朋好友、街坊邻居，敲锣打鼓，喜乐喧天，迎接新人，办了喜宴。两人前世今生终成夫妻。这边小2口蜜里调油，那边小2在牢里吃苦，听闻3元娶亲，更是气得心中抑郁，结果染了病，一命呜呼了。狱卒将小2病死的消息传给陈家人后，小2妻子哭得梨花带雨，泪止不住。3元知道这事后，唤来七弟张二舅，去了县里卖棺材的店，挑了副上好的棺材，将人抬到坟上安葬了。小2妻子自然又是一番痛哭，其中很多事多亏了张二舅帮忙，这让小2妻子感激不已。而3元这边心里也有些难过，虽然不是亲兄弟，却也是在一个屋檐下住了那么些年。小时候两人还没利益之争时，小2也疼过他，可算是个哥哥。3元买了些香烛元宝到他坟前祭奠，家里也立了灵位，为他戴孝安灵。小2妻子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，知道3元已经尽心尽力了，等过了100天，一切都被时间抚平。人已去，活人还得继续过日子。一天，张氏对3元说道：我弟弟还未婚配，我看二嫂如今孤零零一个人，她还年轻野生的美，必定是要再嫁的，不如将他俩凑作一对，你看怎么样？3元一想，这是好事呀，然后将这想法告诉陈夫人，陈夫人也连连称好。问过两人意见后，选了2月20日这个黄道吉日数时合锦。陈夫人闲下来许久，好不容易有点喜事，想着现在还是正月，慢慢打点时间正好，于是忙活起来。张二舅对二娘非常中意，二娘对二舅也动了心。她跟前夫小2截然不同，高大威猛，
温柔体贴，让人情动不已。两人好事将近，眼角都仿佛拉了丝，缠绵不绝。却不成想，在举行亲事前夕，陈夫人竟然病了，而且还不是小毛病，看遍了大夫也无可救药。在这当口，没人提他们的亲事，只盼着还有几日争取好起来，赶上喜宴。不料陈夫人病情没有丝毫好转，反而越发沉重了，眼看就要抱得美娇娘，谁知道发生这事，二舅心里不痛快极了，闷酒直喝到深夜，然后躺在床上睡觉，可心中烦闷，哪里睡得着？这些酒水也没浇灭他心头的火，翻来覆去良久，心中叹道：这日子该是拜堂成亲的日子，就差一步将二娘娶到手，抱在怀里。可惜了这个时日，不知要到什么时候才能如愿了。一时间长吁短叹个不住。又过了一个时辰，憋了一泡尿，起床小姐。小姐完后，见月色清朗，反正睡不着，她索性穿好小衣，在天井中看月。结果途中走过二娘房前，见她房中灯火未灭，心念一起，趴在窗前缝中一望，二娘竟然不在。她又往床上看，床上蚊帐挂起，看得一目了然，二娘也不在那。转念一想，估计是在陈夫人那照顾，还没回房。二舅轻轻推了推门，结果房门没关，是掩上的，这让他直到天意，这可是老天给的机会。进房后，他回身将门掩上，又走到床后一看，宽的可藏个人。他坐在那处没多久，二娘就回了房。只见他把门拴上，静静坐在灯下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二舅望着那娇俏面庞，此刻带着些许忧愁，真是让人心生怜爱。二娘坐了会，叹了口气，解开衣服，吹灭了灯，往床上躺下。二舅想起身撩拨，后又想到万一给人吓着了，到时叫起来引来人，可不太好看，不如等他睡了再说。于是一步步挪到帐内，悄悄听着动静。见二娘发出轻微鼻息，二舅轻轻倒下，睡在二娘身边。可他又不是柳下惠，哪能不动声色？过了一会，心里头就按耐不住，想着若不是被耽误了，她已经是我的妻子了，夫妻之乐天理伦常，她应该不会叫，不如试试。这样一想，胆子就大了些，手开始乱动起来。二娘被惊醒，颤抖着声问道：是谁？二舅在她耳旁轻声说道：是我，我们洞房花烛夜，不可耽误了。二娘听到是二舅，害怕散去，问：你怎么进来的？二舅笑道：你还没来，我就坐在床后边等着了。有人知道不？放心，没人知道。你怎么心急做什么？还是等成亲再说。这一天过得如同一年，我怎么熬得住？两人本就情投意合，当下也不辜负良辰美景，自此共赴春宵。到了天亮，二舅悄悄回房，没有一人察觉。吃了甜果，两人夜夜偷欢，直到月中陈夫人病愈。3月内，两人完婚，从此名正言顺为夫妻。兄弟和泰，中了秀才，娶了妻子。三元一路科考，直至举人，受了义乌县知县，6年任满后，做了一个逍遥散人，子女5人，俱享荣贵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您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